来到了福泉发鱼廊。这里准备开始拜祭妈祖仪式。
妈祖开始登船。信徒和工作人员也开始登船。出发前来调开门红。这尊是来自湄洲岛的三宝，一共有12尊妈祖，分别是北港三妈、大甲妈祖、鹿港妈祖、北港妈祖、银童妈祖、关渡妈祖、金港三妈、桃源妈祖、福田前人港妈祖、正龙妈祖和新港妈祖。
妈祖毕竟是我们爷爷，我们做这个鱼业啊，要最要紧就是要一个祭拜这个妈祖的，要奉拜的这个。我虽然现在已经没有当团体的领袖了，但是就是说我在港口这边都将近10年了。说这个妈祖如果这样做，有点还是很老啊。对我们来讲，我希望妈祖呢可以比我们港口这边他还平常沟通，然后呢政治利益。
让您不偏了，我慢慢来品尝的感觉。据说庙里有超过400尊的神像。现场还有皮影戏观看。Kita pergi satu ni dapat kita turun lagi masa habis ni. Kita nak kita tutup satu.